I'm just very lucky. Super, super lucky. 停！要买防晒衣的赶紧给我打住！虚标闷汗、版型巨丑，这些坑你还没踩过吗？今天我们直接拿顶流开刀，网易博同款蕉内凉皮防晒衣，它号称穿上立减5度，到底是神医还是垃圾？咱们直接实测大家，防晒力够不够硬，透气性是不是噱头，持长度能不能出街，全程高能绝不退化，是骡子是马，咱们马上见分晓。看完这条视频再掏钱，别交智商税了。先来看最关键的防晒力，号称 UPF 100+，全波段硬核防护，咱们直接拉到室外大太阳底下测，我的妈呀，强光一遮直接归零，短时暴晒也完全稳得住。OK， 那么直接上难度。首先，我们一只手臂穿防晒衣，一只手臂热敷，先测量一下手臂现在的体感温度，然后我们在户外暴汗运动跑步5公里，拉满夏日暴晒程度。我的妈，这个裸露的手臂是直接晒红、发烫、刺痛，体感温度是直线飙升。然后穿防晒衣的手臂不仅一点没有晒红，一点没有晒黑，这个皮肤摸上去还是凉凉的，这个温度甚至比一开始的时候还要低。不得不说哈，这个防晒衣防晒够好，还自带凉感，暴晒不烫肤，真真正正的夏日救命防晒衣。重点哈，它号称是原纱防晒，不是涂层。OK， 那我直接上高温，毕竟涂层防晒一烫就化。我们直接高温熨斗熨烫。看完你们看，面料没事儿，不化不脆，再测防晒，真原纱就是高温都不怕，UPF 依然100+，就算我们拿去机洗，洗完30次依旧抗打，这个防晒力照样在线，怎么穿都不用担心防晒力失效。这个真的太安心了。夏天穿防晒衣最烦的就是一出汗就闷层汗就绑。今天我们直接用蒸汽熨烫模拟人体发热发汗，我再看一下这个透气性到底怎么样。哇，这个蒸汽一上来直接穿透防晒衣，真的不愧是会呼吸的流光者面料，微皱不贴肤，完全就是通风口，就算是你出汗产生的热气湿气也能秒排出去，完全不粘身不闷汗。夏天穿它真的巨凉快。下面我们再测一下它的舒适度，哇，这个一上身我的惊了，摸上去冰冰凉凉的，关键它这个面料巨轻，穿在身上就跟没穿一样，完全零负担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其他细节，对比其他防晒衣，它这个是双开拉链，穿脱超方便，连帽款把脖子都全护住，后背还有风洞镂空散热，连标签都是可手撕的，不扎皮肤。娇内这太懂我们消费者了。最后我们女生在意的颜值，它也完全没输。美式夹克版型，男女同款，超百搭，腰线前移，立体剪裁，宽松显瘦，不挑身材。无论你是通勤户外、健身遛弯，随便穿，松弛感直接拉满。另外好，它还有4级防水，我直接用淋浴头往上浇都毫无压力。不管是夏天突然下小雨，还是咖啡奶茶不小心洒在身上，抖一抖就干净了。晴雨两用，一件顶2件。OK， 给大家总结一下哈，测完我只能说，不愧是网易博同款，防晒、透气、凉感、耐洗、颜值，全线在线，就没有一项是拉垮的。夏天想要一件防晒够顶、透气凉快还好穿的防晒衣，这一件蕉内凉皮防晒衣，你直接闭眼冲就完事儿了。